你还是那么的年轻，可我却老了。好好看看，这是你母亲生前留下的唯一画像。那个时候，它就像一颗耀眼的流星，又像是熊熊燃烧的火焰，让秦国人看到了不一样的光。陛下，五竹的功力远在神庙使者之上，就算属下利剑破甲，再用新功，还是被他逃脱。五竹伤重，不知所踪。依臣所见，能击败五竹的，只有大宗师。神庙使者，非肉身凡人。那又怎么样？照样得死。烧了他。是。来，看那片菊花，就是你娘当年亲手种下的。神空庙那些花都是从这儿搬的。嗯，每次赏花，您都带着她。她喜欢呢。她喜欢花，她喜欢所有活着的东西。为何画像上的我娘如此年轻？哦，那张画像是当年朕认识她的时候，她就这样。您很想她，所以呀，所以我把内裤交给你，就是因为你是她的亲生骨肉，在这个世上，只能是你。我像她吗？没她漂亮，但是内心很相似。我没她那么勇敢。
记得当年他跟朕说过，皇帝这个差事不好当，要有强大的内心和坚强的意志，所以有些东西是要舍弃的，包括最珍贵的东西。朕把你放在儋州这么多年，让你受了不少委屈，吃了不少的苦，别怪罪朕。陛下，臣不太清楚自己父亲是谁了。还用问吗？这样的仙女也会动了凡心，最后嫁入了南庆皇室。嫁的哪位？当时的王爷，也就是如今的南庆皇帝。嫁的是庆帝。陛下，我要跪吗？你想跪吗？不想跪，就不跪。叶青梅还为庆帝怀了个孩子，是庆帝的孩子。算起来，他和你年纪相仿。儿臣，我还不知道自己是哪天生的。正月18，正月18，既来之，则安之。感谢陛下，我终于有省事了。好好养伤，等伤养好了，下趟江南，去看看你娘给这个世上留下的东西。很高兴认识你，有遗憾，我来晚了。我们错过了，娘。哥，我看过了，外面没人。哥，你怎么了？今天是陛下第一次承认我是他的儿子。毕竟血浓于水。在他面前，我的每一句回答都恰如其分，有如沐之情，也带着一丝感动。哥，但这些都不是真话。叔叔，
我一直在表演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在害怕。害怕？是害怕陛下骗你吗？不完全是。我能感觉到他的情感是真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总觉得在这真情实感之外，还藏着另一个他。为什么会这么想？如果真是父子情深的话，这些话他第一次见我就可以说，但他一直冷眼旁观，看我京都遇险，看我远上北齐，看春闱，看大婚，一直看到今天。或许是悬空庙救驾，陛下感动了。所以有没有真情，还得先看我的表现，是不是他的儿子，先看有没有资格。说说，陛下你见的没我多，但我就问你，咱们爹会这样吗？不会。哥，你这样说，陛下像是在权衡利弊。更可怕的是，我不知道这种观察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又会持续到什么时候。我也不知道对他来说究竟是情感重要，还是价值重要。而这样的我，到底算是儿子，还是棋子？当然了，也有可能这些都是错觉，是我想多了。女人的直觉不会错。我是男的，我的直觉告诉我，你的直觉不会错。哥，若陛下真这么可怕，等你伤养好了，咱们回儋州吧。京都太累心了。说说，以后我恐怕不能再动不动就想逃回儋州了。我认真考虑过了，我要下江南，但不是因为陛下的命令，也不是因为别的什么，是因为我发现我这辈子除了想要混吃等死、富贵平安之外，还真是有一些必须由我来做的事情。婉儿，婉儿，婉儿。你就是那个吴竹书。快让范闲去江南，去散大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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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是的，我是五竹。你受伤了？是的，从现有条件推算，我入宫没有生路，所以由你转靠范闲。是谁在针对你？很多，整座京都都不安全。我哥是不是你杀的？是我。我要杀了你。可以，理解。我伤得很重，从现有条件看，你要杀我，现在就是最佳时机。我一定要杀了你。可以，理解。让范闲去江南，让
让范闲去江南，去三大，去三大，快让范闲去江南，去三大房。我要杀了你，但不是现在。去江南，去三大房。为什么？范闲马上要下江南，奈何他现在内力全失，我娘还有我二表哥，绝对不会放过这个绝佳的机会。你的命暂且搁放，因为他需要你。你确实值得信任。危急之后，你我之间不死不休。成交。当范闲不再需要我的时候，我的命给你。没想到啊，一眨眼南下了。哎呀，大哥，你是不知道啊，多少年没出来过了，早该出来透透气了。说的是啊，虽然我人回到了京都，但我心里总是想着塞外的风光。听你们这么说，离开京都，好像是件很诱人的事儿。你还小，长大就知道了。哎，为这大好河山，咱们一起喝一杯如何？走。来。哎，这送别的阵仗，未免也太大了些。以咱们这关系，这都是应该的。殿下仁爱之心，感人之极。范闲啊，殿下礼贤下士，你可不能忘了君臣有别。陈皇姑，多谢太子，也多谢几位殿下。你干什么？老师的礼，我不能收，别捣乱。哎，正好几位殿下都在，我也借这个机会跟你们诉诉苦啊。诉苦？说实话，我这个儿子做的不怎么样。几位也都知道，我在儋州长大，不久前才回了京都。虽说一直住在范府，但心里总有事儿藏着，过不去，心里发慌。什么事儿啊？说出来听听。我替你做主，为什么慌呀？回来这么久了，还没进过范家祠堂，这像话吗？心里能不慌吗？临别在即，胆子也大了。父亲大人，正好几位殿下都在，也帮我做个见证。等孩儿从江南回来，怎么也该进祠堂，磕个头，上炷香。想清楚了，进了祠堂，入了族谱，你就真姓范了。这话说的，我本来就姓范。差事先办完，其他的回来再说。放心，这见证啊，我替你做。多谢太子。真行，以退为进，既断后路，又换前程。二哥，这是什么话呀？真心话，佩服他，敬你。真气没了，南下要小心。真气没了，好过大势已去。别出意外，我等你回来。
拿下江南，是拿回。嘿，这觉悟。护好三弟。三殿下不跟你们一块儿回去吗？父皇让他跟着你。为徒者，当为师长执鞭坠镫。父皇恩准，与老师同行。去吧。有什么难处，飞鸽传书。不行，我就跑一趟。你还得坐镇禁军呢，大不了一撸到底，反正也掉不了脑袋。别老想着跑，京都也需要你这样的人。照顾好陛下。是，奴才分内的事儿。江面上风大，爹，你们也回吧。江南名家代掌三大房，人脉深远，是真正的地头蛇。此次南下，成是最好，若是不成，直接回家，大不了什么都不要，范家养得起儿子。哎呀，知道了，爹，我送你下船。怎么了，爹？还有什么要交代的？我又不是第一趟出远门了。啊，这个……哎呀，行了，我听他说吧。就祠堂的事儿，你是当真还是……老范啊，老范，你这个人真的是……怎么着？我现在就给你行个叩拜大礼呗。别！受不起小范大人。哎呀，平时看你那一套看惯了，我现在见到行大礼，我也不习惯了呀。哎，你就按照你喜欢的来吧。啊，我的来。我从小姓范，将来也是。等你回家，照顾好自己。范大人，船马上就该起航了。知道了。是。
都记着。你送我的这片星空，它一直都在。病初愈，先别动，带我去看看。小范大人，小范大人，沙洲水师守备许大人略备薄礼，敬请小范大人笑纳。这是干嘛的？这听着像送礼了呀！沙洲水师守备，你在这支应着，我去问一下大人。敬请小范大人笑纳。沙洲水师守备，许大人有礼相送，请小范大人笑纳。你是哪儿的？啊，许大人，水师守备，这是许大人的一点心意，请大人笑纳。啊，好，来人，把这个箱子拉上来。啊，谢大人，谢大人。慢点。水师守备，记住了啊！小心！慢点啊！好，那辛苦了啊！那谢谢大人了，祝小范大人一路顺风，小的就告退了。慢走，来走。沙洲知府姚大人略备一些薄礼，祝小范大人一路顺风，前程似锦。好啊，拉上来。哎，这还一个连一个，去拿个本儿，得详细的记录下来啊。好。小心啊！沙洲知府啊，姚大人。小心！哎，好，辛苦啊！那慢走，下官告辞。慢走啊！州局署李大人，多礼，孝敬小范大人。沙洲司事孙大人，孝敬小范大人。这还连成片了，兄弟，给我拿把椅子过来。你是哪儿的呀？你这箱子可是有点小啊！才到沙洲，收这么多礼啊？嘿，殿下，这说明啊，咱陛下的大庆啊，那是物华天宝啊，这人才辈出啊！原来如此。王兄啊，怎么有字不会写啊？那倒不至于。我是说，这么收礼不合适吧？大人在京都查贪腐清吏治，如今这个做派，怕是要遭人诟病。哎呀，没事儿，船上都是自己人，我们嘴严点，别让宫里知道。殿下，这话怎么也不该您来说吧？这是啊，你跟着大人时间短啊，但是你记住一句话。大人吩咐什么，咱们就做什么。大人从来没让人失望过，记清楚。清楚。看那边，老师，你快来看啊！这也是来送礼的。看这穿着可是不像送礼的，这倒像是拦路鸣冤的吧？有可能，大人也算钦差，
拦路告状这种的，戏文里都有。大人，要不要让拦一下？从南下我就在想，要是明家不想让我接手三大房，会怎么应对？您是说，这是明家的手？看看呗。哦，不怕啊！好，马上就到了。听说二位带了长公主殿下的手令啊？殿下有何吩咐？明家家主明清达，是我。敢问阁下怎么称呼？你刚才在上面干什么呢？嗯？啊，昨夜落风雨。昨夜落风雨，燕子从梁上掉下来，想想还不会飞。如果不送上去的话，又是一条性命啊！燕子窝，请坐。哈哈，来，请坐吧。一路快船接快马，屁股都快磨破了，一坐硬了就生疼。啊，请用茶。过了，何事过了？明家这财力又是捞鸟窝，又是破衣袖，装的有点过，刻意了。哎，明王啊，一是心肠软，这二来嘛，不在意钱财。有道是啊，家财万贯，不如这粗茶一杯，心中宁静啊。瞧这虚伪劲儿，云淡风轻的，就是比京都强。还未曾问过阁下如何称呼啊？李承泽。二殿下。别跪了，起来吧。抱病来的江南，京都不知道。不浪费时间了，直入主题。殿下请讲。范闲南下，明家打算如何应对？吃葡萄，吃葡萄？啊？哦，吃不到，还真有趣儿。你不是明家家主吗？事情太大，得等将母定夺。那就一块儿聊呗。都听了半天了，出来吧。母亲，老身一介女流，若非殿下召见，
本不该抛头露面。你才是明家家主，大事小事你自己做主就是。若无母亲教诲，孩儿内心慌张。你这孩子，你都多大了，让我这个老太婆照顾多久？母亲长命百岁，比我长远。你呀，给你缝缝。感情这云淡风轻是家传。殿下问明家如何应对范闲，其实很简单。明家常年为长公主，也为殿下效力。殿下希望我们怎么做，我们就怎么做。我希望三大房留在明家手中。好，这谈妥了。殿下吩咐，明家照办。只是有一个难处啊。说说看。小范大人接手内库，是陛下的旨意。明家一个白身，如何抗旨？哎呀，难呐，殿下。我都觉得难。三大房再值钱，也不必为他搭上身家性命，更何况大不了改投到范闲门下，在哪儿当狗不是狗啊，是吧？我是不是言辞粗俗了？殿下，明家绝无改投门庭之意，只求殿下指条明路。抗旨哪有明路啊？要有的话，我先走了。殿下，说个意思。二位啊，明路的确是没有了，万幸我给二位断了后路。郑明恩家有3子，领取赏银。明家下发悬赏令，募集各路豪杰，报名者皆可领取赏银。家有2子，明家下发悬赏令，募集各路豪杰，报名者皆可领取赏银。年纪尚幼，领取赏银。张普今有1女1孙，领取赏银。张辅之今有2女，1郎5，领取赏银。王夫人家有1女1子，年纪尚幼，领取赏银。大爷们，咱们这是干什么呢？哎，不好意思啊，麻烦问您一下，咱这干嘛呢？没看见吗？在劫船呢。啊，劫船？劫船？劫船不得上来劫呀？上不来啊，太高了。哎，来几个人，给他们下个梯子。哎，对，弄个梯子下来，弄个梯子下来。抓稳了，扶着点，扶着点，小心啊！明家悬赏令要杀范闲。我听闻，明家在江南黑白通吃，这悬赏令一下，各路豪杰趋之若鹜，那画面，我真想瞧瞧。
明家从来没有发过什么悬赏令，我替你们下的。从此以后，你明家与范闲只能是你死我活。好一个断了后路！都什么时辰了？啊，过午时了。我说我这个头怎么晕晕的呢？殿下见谅，老身精力不济，每当这个时候啊，就得睡个午觉。那就休息吧。其实还有条路啊！你二人找批高手蜂拥而至，把我杀了，拿我的人头送给范闲，这死局就算是解了。开玩笑，别当真。快休息吧。母慈子孝，这画面我看着都想哭。哎，您歇会儿，明家出了这个悬赏令了。是的，但凡砸船劫船的，都给赏钱。听听，那你们这不成了水匪了吗？不是水匪，水匪不来，毕竟是官船呐，要钱总得要命，不是？那你们也知道这是官船，那你们就不要命了？哎呀，我们没得选啊！为什么？江北遭灾了，我们都是带着一家老小到江南来逃难的流民呐。要不是明家，我们恐怕都饿死喽。你说你们都是江北的灾民？是啊。那江北赈灾的银子已经调过去了，你们可以回家了。韦大人，我们是想回去啊，就怕在路上饿死了。那这么说，是明家救济了你们？是啊。那明家这算是行善了？是行善吧？反正我们这些流民都在明家干活，开荒、修路，没人干的活都干，白天黑夜，没日没夜的干，不给工钱，就给口饭吃。官府怎么说？官府给明家送了个大牌匾，怎么写的？行善积德。夏大当家，这灾民都上去了，咱们水寨是不是也得冲一波？水寨这会儿冲上，这些灾民就真没活路了。这都砸船了，这会儿必然死定了。哼，再看看范闲应对。大家都别急，人到了江南，就不差这一时半会儿。李承泽，这是要把我们往死路上逼啊！这就是你要说的？家中定有人暗投李承泽，不然悬赏令是发不下去的。谁是家主？我族中生变，家主难辞其咎，我该受罚。
谢母亲恩典。把针给我。这。 我这就去稳住李承泽，待不久的，只要他一走，江南还是咱们明家的。你是家主，你自己决定。是。 母亲无睡，孩儿就不打搅您了。让殿下久等了。明家真是手眼通天，连给宫里的贡品都能吃上。就我这规矩学的欠点火候。商量出结果了。明家上下誓与殿下共进退。 没人了。家母的确已经午睡了，起来吧。没怀疑你吧？暂时还没有。不过，他让我彻查家族。 看是谁暗中偷晓的殿下，这个事得好好想想，看把谁拿出来定罪合适。明家我不熟，你自己找点旁支输出定罪。他们的不够，要定罪，还得是我那几个亲兄弟。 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啊！想想，要把我那几个骨肉同胞亲手送上死路，心中多少有些唏嘘啊。你善待人是好事，我没事也善恶一回两回的，但有时候给他们个好结果，让他们看起来感恩戴德就够了。 可你不能往深里想，人有人的命，你慢慢唏嘘吧。我先回京都。殿下这就要走，事谈完了，不走干嘛？可江南这边还需要殿下主持大局啊。京都那边也看得紧，如果让陛下知道我来江南，什么都完了。如果殿下不能久留，那长盟主那边姑姑在访客，也来不了。 范闲权势滔天，如果二位都不在，单靠明家，怕争不过的呀。谢边给你留下。明白了，明某以后如何行事，都会请教谢先生。不用，你自己做决定就好啊。若是输给范闲呢？那也正常。别想太多，守住三大房，努力就好。
你放宽心，答应你的不会变。等这事儿了了，明家就只有家主，没有什么老太君。多谢殿下。大爷，歇会儿，吃口饭。有饭吗，大爷？吃碗馒头。歇会儿，歇会儿啊，先吃。慢点，慢点，都有啊。哎，慢点喝，慢点喝。要是没喝够的话，咱们再来一碗。还能上一碗？可以。哎呦，谢谢大爷。再来一碗，再来一碗。那你要问什么？问吧。您是从京都来的小范大人吗？没错，我就是范闲。谢天谢地，小范大人，你等等啊！老哥几个，是小范大人呐，没砸错呀！谢谢范大人。谢谢啊，本来呀，还怕弄错了。给人添麻烦。哎，那你们劫船这赏钱怎么算啊？岸上有人看着呢，只要砸船，就有赏钱。那这么说，你们一会儿回岸上就有银子拿了？都得掉脑袋，回不去了。你们知道自己要掉脑袋，你们还来？我们是劫官船，必死无疑呀。不是，那我就不明白了。你们不是要赏钱吗？这脑袋没了，要赏钱有什么用啊？这个你放心，家里有人收着呢，就希望他们平平安安的，多攒点钱啊。这要是回江北，不就有指望、有盼了？那你们呢？你们不回去了？想回去，能回得去吗？还是让孩子换条生路吧，这样总比在路上拖累他们强吧。呀，你们这都活不下去了，为什么不鸣冤呢？啥？其实你们不用在这劫船啊，你们只要拦路鸣冤啊，这小范大人是不会不管的。哎呀，大人那是天灾，我们这儿也没什么冤呢。老人家，明家都跟你们逼成这样了，你们就一点都不觉得冤吗？哎呦，大人，可不能这么说，那是救命啊！没有明家，二婶早就饿死了。那不说明家，你们都活不下去了，为何不去找官府啊？也不怪人家，我们又不是江南的，说什么也得护着自家人。仔细想想也没错，是吧？让您这么一说呀，我都觉得这谁都没错了。这是天灾，有什么错呀？啊，小范大人，没错吧？没错。想要夺权，还是要他死？贾母掌管明家数十载，祖宗威信极重，明白？想不想亲自动手？母子连心，最好不要讲究。母燕未识舐犊之情，你说这人与禽兽，谁更重情？我更喜欢禽兽。
你看，我光顾着说话了，得干活了。那边看着呢，我得砸你一下，啊！行，就砸我。砸了，咱们往这儿走2步，看得清楚。这儿能看见就好。那我就砸了。大人，你怎么不闪开呢？我不是得让你砸2下吗？哎呦，我这就是摆样子。我刚才都举起来了，你们就3下5除2把我打死不就完了吗？还一个个站在那儿看着。小范大人，江南水匪多呀，你那几个护卫啊不怎么样，你得挑几个好的，好好保护你啊。行，回头我换几个好的，一定要换啊。那我就再砸一次。来真格啊！要不，咱们再喝一碗？那也行啊，再来一碗。哎呀，谢谢。哎，谢谢。要是江南没有名家，会怎么样？回大人，都一样啊。没有名家，还有张家、赵家、李家呢。这3大房啊，就是聚宝盆，谁守着，谁就是下一个名家。没错。其实只要我回到京都，结果都一样。没有名家，也会有其他家族。老王，在大人，给他们送些银子，送他们上岸。明白。那边收礼的别停啊，给什么都接着。是。大人，也要送我们回去。回家吧，会好的。不行呀，大人，我们已经砸船了，你不让动刀，还送我们回去，那你的官位和脸面怎么办？往哪儿搁呀？做官的脸面是你们。我这就是家住的。罗教，哎，这不是这么贵的东西啊？这也是好东西啊！你看，不足挂齿了。明家主有礼。哎，张大人，您这个可比我这个贵重啊！是啊，哎，明家主，您也来了。今日小范大人抵达苏州，又有府衙大人联袂接风，那明某怎敢缺席啊？确实是，应该的。啊，苏州大小官员差不多都到齐了，迎接嘛。小范大人一路守礼，今日终于到了，咱们苏州也不能落于人后，你说是不是？没有官事，
这敢来凑热闹啊！这些店名胆子越来越大。小房大人下床没？下来！就是那头，这就是小房大人的床。下来呀！小房大人！老哥，对不起，小房大人，小房大人，你是来接小范大人的？是啊，我跟你说，听说小范大人要来，一晚上没睡着觉。你说这事儿闹的？你认识范闲？不认识，崇拜他，诗好，人也好。你呢？也是啊。你不认识这位？我该认识吗？你不是苏州城的吧？不是，在下姓许，富春县任书使。说一个小吏也敢来凑热闹，身为吏啊，当注重仪表，你如此这般，成何体统？他们也都是富春县的吗？那不是，江南各县吏员都有。你们也配凑热闹？我们是有正事儿。是何等正事？小范大人来了！搞什么呀？下去！小范大人喽！是小范大人！终于来了！这一箱都是珠宝，这是沙州知府姚青莲姚大人送的，还有这一车呢，都是路上官员所送的礼物，送礼官员的名字皆记录在册。这一车是我从京都带来的，138880两整。这些钱呢，既是路费，也是明智。老子有钱，所以有底气。至于这官员送的礼，都是罪证。本来想着回了京都，按名册上的名字一个一个参下去，但后来南下路上呢，我瞧见这事儿，我也不明白为什么你们就看不见。我看见这些事儿之后呢，想法变了。我这13万两，再加上官员所送的礼物，算作路费，送江北灾民回家。各位，江南我是刚来，不熟，这差事我自个儿可办不了，但交给诸位啊，我也不放心。你们也别问我为什么不放心你们，就好像我也不会问你们怎么有精力来接船，却看不见灾民死活。咱们呀，彼此之间
都留点脸面。既然不放心诸位大人，范某就只能越俎代庖，换了条门路，把这事儿给办了。各县吏员何在？在哪？傅春燕殊死在此，应邀前来。参见小范大人，我家知县向您问好。你家知县是哪位啊？我家知县正是杨万里杨大人，也是大人您的学生。杨万里已经是知县了，刚到任不久。知县托我向你转告，大人教诲，好好做人，好好做官，他一致未忘。如今江北灾民能有一线生机，全依托老师之恩。别谢我，这礼物啊都是那些大人送的，咱们得谢谢那些大人。多谢那些大人。我相信在场的诸位呢也不会吝啬，咱们也得谢谢这些大人啊。谢谢这些大人。礼物都是官员送的，各位，咱们可得避嫌呐。所以范某就自作主张，请了江南各县吏员汇聚苏州，这些银子就交给他们分发各县救民倒悬。各位父母官，觉得如何？好事，好事。小范大人办事周密啊，我等定当倾囊相助。各县吏员上前。各位，吏者非官，你们多多少少离百姓更近一些。这分发银子的差事，就交到你们手上，绝不辜负小范大人所托。绝不辜负小范大人所托。这难听的话我也说在前面，各位，要是有爱财的、手不干净的，都给我忍一忍。也不妨问问自己，能不能躲过监察院的盘查。贵姓？不敢，小的姓徐。啊，我叫人准备了账册，但你们才是当地吏员，以各县实际情况办事。大人放心，一定完成。各位大人要是想共襄盛举，我这边来者不拒啊。哎，但是别交给我，交给他们。言尽于此，接风宴就不必了。各位自便吧，也请自爱。明家家主明清达，恭迎小范大人。在京都都听说过江南明家，明家见名，不足挂齿。大人稍后。大人，这位是江母。二位也是来接风的？江南明家向小范大人请罪。何罪之有啊？回大人，今日江南有所谓明家悬赏令流言，导致小范大人一行遭遇波折。家母和明某只有在第一时间前来请罪，才能稍稍消减，心中愧疚。流言，悬赏令一事实属构陷。明家也是在事发之后，方得知此事，
刺杀朝廷命官，犯了大清律法。若是构陷，没凶犯可就不能结案。民家一定为小范大人追查凶犯。总得有个时限。就是今日。若大人肯赏面登门，天黑之前，定给大人一个交代。那说定了。民家上下恭候小范大人。我很期待今天的交代，不会让大人失望的。老师声威显赫，看来明家要服软投效了。万事不可随口断言，走着瞧吧。哎，什么好东西？哎，啊，街上买东西是要给钱的。啊，拿着自个儿玩去。哎，真好。万里也能帮上老师了，不是帮我，是帮灾民。是，老师说的对，我就是有些感慨。万里如今已经走到我前面了。你也可以救人，重要的不是身份，而是如何做人。谨受老师教诲，学生绝不敢忘。就是学生还有点疑问。你说，老师不信官员，所以安排那些小吏礼账册分银钱。可是那些吏员也未必是什么良善之辈，万一他们铤而走险，从暗中牟利，这些从吏者呢，多半是想跨越鸿沟，投身官场。我让他们救助灾民，这不仅是给他们的差事，也是给他们机会。啊，所以他们得好好办差才行。学生受教了。可送礼那些官员岂不是占了便宜？本来是要抓的，现在倒立了功。现在不参，不代表将来不参，名字都记着。秋后算账，老师，我学到了。哎，老王人呢？啊，去前面酒楼点菜了。他说大人耍帅，没吃上接风宴，想必一定是饿了。我看是他馋了。哎呀，这银子给够了，这2楼啊就清场了。来，尝尝这酸了。苏州这边就是要精致一些，酸酪里还放些水果。比京都的好。今儿来找我的高手还真不少。是吗？在哪儿呢？你看啊，那个，这边，这一位，都是。老师，此言何解？那边那2位是用剑的，这个呢，扁担里怕是藏了杆大枪。这一位，看着没带兵器，走的是拳法的路数，起码都得有8品。这么多高手啊，还真没见过。哎呀，殿下可以呀，还真是临危不惧，颇有胆气呀。老师何等人物，肯定都在意料之内，是吧，老师？这世上哪有那么多料事如神啊？这一个，我就没想到。
这位可是九品呐，而且是九品里数一数二的高人。这江南怎么会有这样的人？他这不是在钓鱼，这是剑术，是剑的。这天底下也没几位，那这位是？家主，家主，家主，范闲酒楼前座有高手合围。落将，母亲，母亲，二殿下把谢必安留下，也没打算闲着。谢必安不说，咱们就当不知道。以范闲的身份，普通人怕是杀不了他。这世上总有人不在乎身份。总不会是大宗师吧？他得罪过东瀛城那位司空剑。如果真的是杀了，今天就白准备了。不过仔细想想，如果司空剑出了东瀛城，那还不天下轰动吗？八成啊，是他的弟子，不知道是哪一位。云芝兰，四顾剑的大徒弟，祈年殿上见过，剑意未改，就是他的。那这云芝兰可是不好对付啊。大人，您给我透个底儿啊！一直守护着您的那位高人，他在吧？哪还有什么高人啊？身边只有黑旗了。黑旗可不顶用啊！待会儿要真打起来啊，我用我的轻功，咱们俩先走。哎，那咱们说个地儿，我一会儿自个去找你们。哎呀，殿下果然是很有胆气呀！老师一路上一直在教我面对诸事，第一就是分轻重。那现在这是孰轻孰重啊？云芝兰记恨老师，这就是重。我是大庆皇子，他东夷城若敢动皇子，后果承担不起，这就是轻。起码不敢动正式皇子。哦，好。云芝兰，要不是我真气没了，我还真想会会你。大人，你说什么？真气没了？啊，老王啊，其实一直忘了告诉你了，咱们这一路南下，最能打的就是你了。不会吧？鱼没上钩，收什么竿啊？这谁呀？北齐圣女海棠朵朵。怪不得老师不带师娘来江南。哦，说错了，老师肯定问心无愧。您这嘴啊，还是要学学分清楚啊。
这位姑娘是北齐圣海棠都督。伸个脑袋跟那看什么呢？啊，我看这江南好风光啊！我先跟你们说清楚啊，这事儿跟我没关系。我也好奇，他为什么出现在这儿。要不我陪你鱼竿？北齐圣女，踏足庆馆，郊游不行吗？今日之事与你无关，让路。早就想领教一下四部剑门下绝学，要不今天？影子大人。哎呀，飞那么高！九品以下都散了吧。散了，散了。哎，您不能上去啊！哎呀，让开让开，上面人我都认识。哎！哎，自己人自己人啊，姑娘请。我来蹭个饭行吗？请坐。这两位是？我们是小范大人的门生。哦，坐。干净的可以用。这菜看着挺精致，味儿也还行，量小了点儿。你来江南办事儿？不是你让我来的吗？这话怎么说啊？你写信跟我说要交流两国功法嘛，我知道你在江南，我都给你带过来了。等会儿啊。给。千一道心法，这不是北齐苦河的不传之秘吗？我确实给你写过信，想要交流功法，但我没想到你能亲自送到江南来。这样，回头我也送你一本。送我什么呀？我的霸道真气啊！干嘛？那不说好的交流吗？有来有回。行。哎，这真是多谢你了啊！多久不见，变这么矫情了？不是，我知道这天一道心法到底有多珍贵，真没想到我这一封信你就把它给我了，咱俩这交情。听说你成亲了？啊？就当贺礼了。太贵重了吧？我也这么觉着。啊？我是舍不得啊，我老师让我送的。苦河大师让你把这给我？那不然呢？难道我给你偷来的呀？这大师随礼都这么重的吗？谁让你是叶青梅的儿子呀？